每一年，時代雜誌的年度風雲人物都會像一聲鐘響，宣告過去一年中對人類影響最大的人或事。但今年2025年的結果卻與以往任何一次都不同。它不是在宣判一位英雄，而是在宣判一個時代的終結和一個新文明的啟動。今年獲選的是SAI設計師群體，這張向經典照片致敬的封面，不是一張名人合影，而是一份地基完成證書。我們現在面臨的不是趨勢，而是時代啟動。你不需要同意，但你必須面對。時代雜誌的編輯非常清楚， AI 時代不是英雄時代，因為這場變革不再是由某個單一人物或應用來定義。這8個人視為一個新文明完成最低可運行條件的那一組人，他們是 AI 時代的地基完成者。地基要素一：算力、動力與能源。黃仁勳 NVIDIA 它提供的 GPU 是 AI 模型的石油和基石，讓 AI 不再是想法，而是可運行的現實。數之鋒 AMD 它領導的超微是晶片戰中的重要制衡力量，防止了單一算力壟斷。地基要素二：模型與入口大腦與開關。山姆奧特曼 OpenAI 它透過 ChatGPT 提供了模型入口，讓普通人第一次能夠用得上 AI。德米斯哈薩比斯 Google DeepMind 它證明了 AI 能改寫科學，持續拓展科研突破的邊界。地基要素三：公眾與普及，舞台與觀眾。馬斯克 SAI 他把 AI 的發展和安全變成全民議題，提供公眾動能。馬克祖克柏 Meta 他透過開源模型和應用，致力於把 AI 陷入日常生活，成為分發系統。地基要素四：人本與制衡，靈魂與方向。李飛飛史丹佛作為 AI 教母，他始終提醒住我們 AI 的核心是人本價值。這8個人的分工拼在一起，就是 AI 時代的啟動條件。AI 時代為什麼不可逆？歷史上的工業革命、數位革命都花費了數十年來完成基礎設施。由於這8個人在2024到2025年的競速部署，AI 的地基完成速度是人類歷史上最快的一次。轉折點的意義：工業時代的轉折，人必須適應機器和工廠；數字時代的轉折，人必須適應系統和網絡。AI 時代的轉折 ，AI 是人性的放大器。時代不再要求我們去適應工具，而是要求我們去面對和重塑自己。下集預告：舞台已經搭好，這就引出了我們必須思考的第二個問題。在這個不可逆轉的新文明中，AI 時代真正篩選的是什麼樣的人？